我是 Irene， 今天教大家做什么呢？教大家做一个非常简易的这个去骨鸡腿排，用我们的烤箱就可以简单的烤出来。那首先材料就是我们在超市都可以买到的去骨鸡腿，然后接着呢，我们再使用我们的烘焙纸，来放在我们的烤盘上面。然后呢，我们把我们的这个鸡腿排放上来，稍微它们中间要有个空隙。然后接着我们加了一些我们的简单的这个盐，撒一点盐，增加它的口味，腌一点的胡椒，等烤箱预热完毕之后，就可以把我们的鸡腿排放入烤箱。我们现在设定为上下烘焙模式，温度设为200度。好，我们的烤箱预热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就把我们的鸡腿排放入我们的下层烤箱的第一阶。我们设定时间为18分钟。转到上下火模式，温度转为200度。此时烤箱会开始预热，预热完毕后左侧的灯会熄灭，也可以将烤箱预热10分钟。接着烤箱预热完毕，我们把我们的鸡腿排放到我们的烤箱中间的这一层。我们设定18分钟。18分钟之后，我们的烤鸡腿排就完成了。Cooking Love， 分享爱 ，Best 意大利时尚厨电。